好，那、啊、看一下位置，那位置在这里。好，好点。提贴，提贴，提贴。好，然后它的位置在这边，你照它的位置写，要不然我为什么要写九宫啊？是不是？哈、嗯哦，所以，嗯，回去你下面没有九宫格的，你自己画一张。这个这一笔，请你一定要做起笔，点回贴。好，这边上出下细，这个不出，提提到边角侧贴下。刚才有同学有出现这个问题，啊，回去把这个影片多看几遍，这个不出，对到它中间，对到它中间。不差，好，先指指指，好，向左边，提贴，提贴，我这两点也是跟上面有一点斜度啊，跟着它一起，好，这个平。注意，它这个是有一点行书的行，行书的行，要不然我们的平不是这样写。对，我们的平，楷书的平是一横，左点右点一横直，对不对？嗯、对、哦。现在它是连着写，所以你要注意看一下。我刚刚看不懂这个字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好，好，所以你请你看一下我怎么写哦。好、哦，这个写在最中间，点回贴，写到这边以后提贴。从里面回，好、哦、停，好点，代沟的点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嗯嗯。所以它会有一个切的角度，第二个切的角度，嗯，是不是像同学随便用这个碗布转一下？不是的，嗯、你的手臂要放那边了，不然你呼吸我会跟着你呼吸。提贴提，好，然后这个呢，你就看它的中间在哪里，对这里。嗯，如果它的中间是在这里，你就要对这里，听懂吗？好，那它中间是在这里。提贴，好，你刚才问我说运气的问题，你这样你专注在上面，眼睛看着它在走，速度不要太快，你就自然运气。气就会跟着运上来，你写完这一笔你就会吐气，要不然你也会喘，会喘真的，对，会喘，会喘、嗯，这就是在运气，对，好，听懂哈？听懂。就是气不喘不过来那种感觉，不会喘不过，不会喘不过来。然后写下就马上就叹个气。那你慢慢练，不要急急忙忙就赶快写完叹喘一口气，如果这样的话，你就练不到气，你气就没办法喘。这个两看一下哈，位置在这边，点回贴，好，向右，提贴，好，这边不要写长，不要写长，嗯，这边不要粗，横的都不要太粗，提贴，提贴，好，这写在最中间。哦，注意这个人写完以后，这个点写在下面，不要写在中间，不要写在上面，听懂吗？嗯、这个点不要写在中间或上面。嗯、因为你写在上面，下面会空空的，听懂了？嗯、好。嗯好